宝，今天帮妈妈去拿个快递好不好？尾号8590是你的钓鱼玩具哦。我就不来了，爸爸，快递。快递啊！你要哪一个？钓鱼玩具。哪一个？你跟叔叔说你要哪一个？钓鱼玩具。啊？钓鱼玩具。你要哪一个？钓鱼玩具。你拿快递啊？嗯，我帮你找一下好不好？钓鱼玩具。哦，什么快递啊？钓鱼玩具快递。玩具啊？嗯，尾数是多少8590。8590呐。啊，哦，叫什么名字啊？小佳丽。真假丽啊？啊，这么棒啊！哦，来握握手，我帮你找到了，握握手。哇，真好！你几岁啊2岁。 2岁啊？嗯，哦，你这样的动漫我帮你拿好不好？好。哎呦，真棒！妈妈，我在这里。好嘞，妈妈带你去西湖钓好不好？走。不对呀。对，我们准备钓鱼喽。好嘞，妈妈给你打开好不好？妈。哦，对。哇，这是什么啊？对。来坐上小板凳，捞到的鱼放在这里啊。它是不跑，我在找你呀。鱼啊，我在找。没捞到啊？抓住了。抓住啦！抓住啦！妈妈看一下，妈妈看一下。哎呦，没有捞到哦。没得到，没得到，没得到，没得到。那你，可以让你。啊！